好，我是 Brian， 欢迎来到烘焙厨房 BrianCuisine.com。今天我要为各位示范的是一道相当具有知名度，而且在材料跟器材准备上相当简单的食谱——苏格兰奶油酥饼，或是苏格兰奶油饼。这份配方在台湾相当的有名。那我今天的做法上有点点不同，就是一般在市面上看到这个奶油酥饼会做成这个长条状，不过我今天呢会利用这个九寸的派盘的辅助，我们先把它做成圆饼状，最后再把它切成这个三角形的派形。跟着我的 step by step， 你也可以轻松完成它，希望你会喜欢。在操作开始，我们先来混合粉类材料。第一个就是把我们中筋面粉放进来，然后我们的这个全麦面粉，这两个粉类的这个比例各位可以自己拿捏一下，然后只要整个全部的重量是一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这个糖粉，糖粉的这个部分呢不能换成砂糖，一定要用糖粉才能保有它的这个饼干的这个酥性。再来的话就是我们的这个玉米粉，然后我们的盐，这些粉类材料都进来之后呢，我们把它搅拌到均匀。我们的这个粉类材料混合均匀之后呢，我们还是需要经过这个过筛。那为了待会方便操作，会准备个这个宽口的这个搅拌钵，然后把我们这个面粉呢全部都放进来，然后把它过筛过。然后接下来就是要放进我们这个冰凉的奶油块。要加进这个粉类材料的这个奶油，必须在事前我们先把它切成这个小丁块状，然后放回冰箱。等到最后要跟这个面粉混拌的时候，我们再从冰箱拿出来。现在我们就去把这个奶油拿出来，跟我们的粉类做混合。这个冰凉奶油块下去之后呢，我们先让它的外表跟粉类做一个稍微的这个粘固。然后粘裹完以后，就用你的指腹，然后把奶油块把它搓开。这跟我们在做这个油酥塔皮的这个操作手法上非常类似，所以你能够搓开到越细越好。然后这需要花一点时间。当然，如果你搓的手非常酸的话，你想要省一点力气的话，可以用这个 pastry cutter， 就是奶油切刀。那我请我的制作人帮我准备一下。所以你只要用这个切刀来辅助，可以省下不少时间。好，现在我觉得这个粉类跟奶油应该已经混合的蛮均匀的，就是有点像这个沙状。然后我们来检查一下，就是你用手呢去捏一把这个面粉，如果你把它捏紧的时候呢，它能够像这样在你手上成团，那这个部分就是材料还蛮均匀的。那下一个动作就是把它放进我们这个九寸的派盘里面。在这个九寸派盘的部分，一定要使用这种活动式的底膜，因为我们待会要脱模的时候，这个很重要，就是活动式的。然后底部要衬一张这个九寸的这个防粘烤纸，这样我们待会整个饼干做完以后要移出来才会容易一点。好，这个烤模准备好之后呢，就把我们前面的这个面粉跟奶油的混合全部都放进来。然后初步你可以先用手把它抹开，等你觉得这个材料就大概均匀之后呢，就找一个辅助的工具，你可以用这个 espresso 用的这种填压器，或者是像一般我们在量面粉这个量尺，只要是这个平底的都可以，然后就是一边填压一边把它压得扎实。那这个扎实度非常的重要，因为如果不扎实的话，待会在切的时候会整个松散开来，所以你就是一边填压的时候，一边把它这个边边把它压得扎实一点，然后能够整理的这个越平整越好。这个中间平整之后呢，就是旁边这个零线，这个就用你的拇指去轻压它。现在我觉得这个表面应该已经平整，然后旁边这个零线也填压的扎实，我们可以准备放进烤箱。烤箱的这个设定温度是我们的摄氏160度，
华氏320度，那我们会有两个阶段的烘烤，第一个阶段的烘烤是17分钟，那我们放进烤箱的中层。出炉之后就趁热在这个表面撒上大概2茶匙左右的这个砂糖，然后我们就准备一个这个平底工具呢，把这个砂糖压进这个饼干里面。然后我们就准备一个这个比较高的瓷盘来帮助我们脱模。我们这个脱模时候只要自然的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我们就准备这个压模来压出这个切的参考线。接下来我们就依这个参考线把这个饼干切断。然后因为这个饼干比较厚的关系呢，我们会需要准备这个竹签来刺出这个孔洞。这个完成之后就放回这个同温的烤箱再烘烤17分钟左右的时间。我们的这个饼干出炉之后呢，我们需要让它留在烤盆里面大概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冷却，然后我们再移到网架上面让它凉透。希望你会喜欢我今天示范这份苏格兰奶油酥饼的做法。虽然我们在配方里面并没有添加任何的鸡蛋，也没有使用的这个蓬松剂，不过最后的质地却相当的迷人。那我们在第二阶段脱模的时候发生一点小插曲，不过最后成品还是成功的。希望你会喜欢我今天做示范。最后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。 Enjoy and good luck。